现在是2024年2月15号晚上的9点17分，我刚刚从外面吃完饭回来，然后我发现二豆竟然受伤了，看到没有？头上少了一块肉，好可怜呐！自从这个2年前，他被那个其他鱼群殴，豆豆嘛就要被群殴，很可怜。当时是受了重伤，当时是侧面那块肉，两边的肉都被挖了一个坑了，鱼鳞全都没有了。然后我把它放在这个小缸里救活了，但是我没想到，时隔1-2年，他又受伤了。这1-2年他从来没有受伤的，这次伤的有点重啊。我这里装了一个自动喂鱼器，因为我明天打算要离开家5天，所以这5天不在，所以装了喂鱼器。但是今天还没走呢，你看到没有？他脑袋上一块肉就不见了。我这个是2个星期前新买的鸟，是文鸟。我以前就养过文鸟，后来被野猫吃了以后我很伤心，我就停止了几年没有养。今年呢家里来了客人，我就想一起养吧，就养了给客人看，所以就养了。那么这个鱼受伤是什么原因呢？还好我这里有监控，我们打开监控看一下。从监控中发现有一只野猫出现在我的阳台上，这只野猫静静地在这里潜伏了10分钟以后，发动了突然的袭击，攻击了我的鸟笼。放慢镜头再看一次，还好我的2只鸟没有受伤，鸟笼也完好无损。二豆受惊吓以后撞击到了我自动捕水器的出水口，撞得头昏眼花。几秒钟以后，他转过身来查看情况。从监控视频上来看呢，他当时的脑袋是在那头，然后这个猫在这里攻击这个鸟笼，然后这个鸟笼撞到了鱼缸，然后他这个二豆呢就受到了惊吓，剧烈的扭动身躯，然后肯定是撞到了这里了。这是我的自动捕水器的一个入水口，你看这个尖很锋利，刚好跟他的这个伤口契合了。你看他的伤口刚好就是这个尖撞到这里了。还是那只猫，这个猫太讨厌了。但是又没办法，没猫也不行，因为我试过，如果这里有时候野猫少的话，有老鼠。现在有了野猫没老鼠，没办法了，我们只能尽量防护一下，不要再被猫攻击了。之前这块板呢，这块桌板我是放在这一层，这个猫呢就蹲在这一层呢，就去捕捉这个笼子。看到监控录像，这猫爪的力量确实很吃惊，所以我把这个板子放在下面，这个猫它就很难用上力了。我觉得这样应该安全吧。希望这5天回来我的鸟还在，这鱼也不要再受伤了。我们打开防跳网再看一下，你看从顶上看，好明显的伤口啊，整一坨肉都不见了，好可怜啊。这二豆已经很久没受过伤了，竟然遭受如此的你看好可怜啊。不过他状态还很好，不过比起他小时候那个伤呢，这个伤口还算是轻的了。我相信他在我这里可以养好他的伤的。好吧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再见。